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，哇哇哇哇哇！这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哇哇！这就是海南的绅士生活，你看到没有？什么概念呢？你们谁来感受一下这种情况？啊？这什么情况？哇塞，太刺激，也太惊喜了！你们看一看，水全部到甲板上面来了。胆小的还真的跑不了船，说实在话，吓得要把你们吓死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带大家看一看最惊险、最刺激的一面呢，这就是海南的生活，海南的工作，海南在船上的一种挑战呢。你看一看，哇塞！很多老铁啊，他说船员在船上危不危险？这个就是看个人的命运吧。反正我跑了6年船，我个人感觉啊，我还挺习惯的。你看一看，这什么概念？因为我们这是特殊的船，它这个船升下来啊，降下来的时候啊，它难免会出现这种情况，这是没办法的啊。但是像这种情况呀，大家也不要过多的担心了，这是正常现象。只要说不是船的斜度不是太大的话，问题不是很大的。你看一看今天海上，哇塞！来吧来吧，你们想跑船的来吧，让你们刺激一下这种感觉。我都不敢下去了，过一个浪把我涨回去了就麻烦了，我都不会游泳啊，太过瘾了。这种情况呀，我在这条船上就遇到过今天一次，因为这里的它的淤泥比较深，我们的桩啊插的比较深，哇塞！所以说导致这个桩啊拔起来的时候有点不好拔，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那还有一条小鱼啊，冲到甲板上面来了，就在这里捡海鲜吃。我们的海鲜不用买，捡着吃就行了。你看到没有？哇塞，又来了！你看到没有？哇哇，退，赶快！现在大家看一看，好了吧？没什么了吧？刚才呢，那只是说一点小插曲，没有什么很吓人的。对于像我这种跑船来说的是啊，真的不值得大惊小怪的。像那种看习惯了，因为我们看习惯了，我们知道说白了是有惊无险的。假如说真的危险，我还会在这里看吗？是不是的？我只是说把它拍出来，让大家看一看这个近期的一面而已，并不是说海南的工作有多么危险，好不好？好，今天的视频也就和大家简单的分享到这里啊，我们下期作品再见，拜拜。